种甜的点心，伊的原料是台湾特有种，全世界干那台湾才有哦，台湾才有的哦。台湾才有的哦。爱哦啊，二油，我感觉是二油，二油，嘿，两个人，因为二油二油这个名是台湾号的，台湾是一个查某囡仔的名。哦，二油是台湾囡，哦，台湾查某囡仔名，了解哦。哦，敢若有咧看咱的节目哦。哎呦，我唔知啦，是吗？看你。甲死嘞！你的答案是 A 二油冰。哦！恭喜啊，得到2000咯！二油是种籽吼，去洗出来，而且是种籽吼，伊伫咱台湾的山顶啦吼，半袂讲真悬啦，伊在中价海拔的吼。啊，伊即种物件要结籽吼，爱有一种芳，才有法度通结籽。迄种芳吼，干那咱台湾有，所以其他说若种即种物件，伊嘛是袂结籽。伫咱台湾才会结籽，所以是咱台湾特有的。